他在这个活动里面，校长呢对这个部分呢，我们中正国小校长呢，我们洪秀菊校长应该也到了现场了哈，只是我没有看到他哈，应该他也到现场了。我跟你讲，我们校长对这个活动呢一直在推展，他在学校当中，在上课当中有一个休息时间的时候，都会带着小朋友大家一起来做这个健康操，因为他觉得在学习当中。小朋友就是要快乐，所以要把这个活力呢带给大家。所以呢，他今天也要把这个活力呢也带给我们在场的所有嘉宾们。好，来，大家所有的嘉宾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中正国小的体操校队所带来的快乐操。这不是只有快乐操，这个曲目非常的有意义耶。自然时时感恩，幸福生命。无限妙，好，非常的不简单。好，共同来欣赏。DJ 不是这首，不是这首，第几首？下一首，下一首吗 ？OK， 大声一点。世界就是幸福啊，世界就是生命啊，幸福我就要珍惜。感谢我们朱丽丽里长，我们的陈里长。世界就是幸福啊，世界就是生命啊，幸福我就要珍惜，生命我就要把握，世界我就要爱惜，让生命分分秒秒，幸福快乐又欢喜。
是一家，幸福生命无限妙，世界一家乐逍遥。哇，为我们中正国小我们的同学们掌声鼓励，很棒，对不对？我跟你讲，他把快乐分享给大家，我们呢？所以呢，在这整个活动当中呢，我在联系当中，我们苏荣主任特别跟我讲，他希望呢把这个欢笑带给大家，把这个快乐分享给大家。好，希望呢大家呢在这个岁末的时候，能够快快乐乐的，我们准备来迎新年。所以呢，我们非常感谢哈，我们中正国小带来的这个健康舞哈，所以他带来的这第一首呢是幸福生命无限妙。同时呢，我们接下来他再来带来一首。自然时时感恩，来，请掌声鼓励，谢谢，谢谢，跟我们来欣赏。推吗？每个生命都是带着神的祝福来到人间。生命都有着自己的故事。都说生命是白纸，我们可以写出感人的肺腑的历史。都说生命是蜡烛，我得燃烧自己，带给世界光明，世界光明。宁静的心，撼动繁荣的世界，走方向，人要耐得住考验，才能给人类带来光明与希望。赞美着被世界逆境，都是慈母慈爱的表彰，让我们承载珍惜人生的点点滴滴，事物都是很欢喜，永远感受到慈母细心的关爱，自然时时感恩。梅花引进的心，撼动繁荣的世界。方向，人要耐得住考验，才能给人类带来光明与希望。赞美着被心情逆境，都是慈母慈爱的表彰，让我们成长，让我们珍惜，珍惜这点点滴滴。都是颗欢喜，永远感受到慈母细心的关怀，自然时时感恩，自然时时。谢谢。谢谢，非常感谢我们吴清国小哈，我们体操队的校队啊，真的好棒啊！